们恋爱中的女人是最漂亮的。我恋爱了吗？也不知道。你很高吧？身高？我呀，我1.9米。不知道了吧？真假呀？大长腿啊？那我做你女朋友吧。我不是1.9米，你要是不好意思回答，你就私聊吧。我不是1.9米，我1.2米。阿弥陀佛，1.2米。起来跳舞，美女。不，你都不帮我过任务。一壮，欢迎隐星，你帮我把任务过了，给我来10个宝宝，就给你跳舞。那你起来看看我身高多高。大连人，我不是大连人，我是黑龙江人。我做你女朋友你就帮我，我做你女朋友就不让你帮我过了。任务哥给你送礼物啊？不用。你齐齐哈尔的？齐齐哈尔的，你好。本来黑龙江也没有多大呀，本来黑龙江也没有多大。黑龙江不大好不好？走几步就到了。等久了我去大连向你求婚。等久了我去大连向你求婚。我这句话说的可是真的。欢迎初心，真的假的？欢迎有你真好。你来到这儿，你还没看见我呢，你就不知道我身高1.2米吗？你知道1.2米意味着什么吗？1.2米意味着它就到你腰哎。这个叫什么名啊？123。欢迎小心，你要是1.7米以上我就闪人了，拉倒吧。你多高了？123，对，123。你多高来着？那怎么能看身高呢？1.7米，那怎么能看身高呢？身高高，身高太高，你还不要了？我这两天腰疼一溜。欢迎雪地。你看你的手胳膊看着就高，超哥1.84米。你看我胳膊怎么能，看我胳膊怎么能看出来我高呢？我跟你说我是脸长。我估计直播都有1.7米了，我是脸长。哎，我之前瘦的时候哈，我之前嗷嗷瘦，然后平时还穿高跟鞋，我走在街上的时候可能真的很高。我黑龙江绥化的。可能看着真的很高哈，然后，8月份去大连算是见面礼，再去就是求婚。你别吓我啊，
请进啊。嗯，我不，我穿那个12厘米的高跟鞋，1.2米啊！你想想，1.2米穿着12厘米的高跟鞋，才1.34米吧，1.4米吧，但我看着就挺高，我太矮了。我1.2米还有人要吗？你们知道我为什么一直都没找男朋友吗？站起来瞅瞅。你要是1.7米再穿12厘米高跟鞋，那你闺女直接就得说我。欢迎二。欢迎西门吹弦。我是上半身长。对，下半身没腿。啊，下半身没腿。没哭，谁哭了呀？我认你骂我。哎，毛汉宇，你怎么这么烦人呢？你骂我干啥玩意儿啊？我怎的你了？你骂我啊？这么没素质呢？他咋这么没素质呢？他还关注我。